后来镜头锁登来台湾来看，蔡总统正式来任命国安会咨询委员萧美琴为驻美国的代表，嘛是台湾头一个女性的驻美代表。这萧美琴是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的硕士，长期深经台湾国际关系，推动对外事务，做过世界立委，甲美国的政界甲国会拢保持真好的关系。外界认为，蔡总统是要借重萧美琴的专点，持续来强化着台湾甲美国的互动。就是以520外交新的人事，总统蔡英文任命萧美琴接任驻美国代表，美国嘛同意。萧美琴现在要称她为萧代表，我们希望她可以到美国，为台湾更多人奉献。台湾和美国南投的萧美琴是美国哥伦比亚大学政治学的硕士，即马是国安会咨询委员，过去捌担任世界立法委员、国际关系还有对外事务是伊的专长。和美国的台侨团体嘛熟悉，是台湾第一位女性驻美国代表。民进党也是台湾蔡英文政府愿意给女性的机会，可以有第一位女性的驻美代表，我相信这个是相得益彰。萧美琴是非常适合的人选哈，因为她在美国住那么长的时间，跟美国人沟通的方式，跟我们去留学的学者沟通的方式是不一样的。民进党立委陆冠基成肯定伊的能力，这人事案，国民党立委表示在意料当中。在安全跟在政治层面都有相当的一个进展，但是我相信在经贸层面呢，会是最大的障碍。各界拢认为台湾和美国关系即马已经是历史的新观点。萧美琴敢会当阁创下高峰，深化台美的关系，各界拢真期待。